嗨，大家好，欢迎光临岳云爱唱歌音乐教室，我是岳云老师。今天我们要来教唱的这首歌呢，是陈意阳小姐演唱的《风中的批》。这首歌呢，真好听。陈意阳小姐也是新北市汐止地区一位吹萨克斯风的街头艺人，长得甜甜的，很可爱啊。她唱的歌也很好听。这首歌作词作曲都是李志忠，这是一首降一调4拍子的歌曲，速度呢是92拍啊。来，我们来看一下哆在哪里，哆西拉嗦，嗦拉，来。节奏器给它打开，嗦拉咪瑞咪嗦咪2 3，嗦拉咪瑞咪嗦咪2 3，咪嗦拉哆拉嗦拉咪嗦2 3，咪嗦拉哆拉咪嗦2 3。5月的风微吹。风中有阮写的一张被，5月的风微吹，风中有阮写的一张被。5月的风微吹，风中有阮写的一张被。咪嗦拉嗦咪瑞哆拉咪瑞，瑞咪瑞哆瑞咪拉咪嗦，咪嗦拉嗦咪瑞哆拉咪瑞，瑞咪瑞哆瑞咪拉咪嗦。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这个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这个应该是心内，然后就话啊。不过呢，这个陈意阳小姐呢，她演唱的时候呢，这个内这个心内的内呢，她把这个咪拖长半拍到第6小节这个地方所以唱呢要怎么唱呢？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心内话这个内的尾音是什么？内把这里呢微的前面唱半拍的就对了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接下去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好，这个陈意阳小姐呢，她没有唱这个拉这是我啦我鸡婆子啦把它加了一个装饰音因为飘送你心底用念的念歌词嘛是底嘛是2音对不对？所以我就加了装饰音至于呢你要不要心内话还是要唱照谱唱心内话你要唱的飘送你心底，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都可以这个你喜欢青菜，他喜欢萝卜，自己选看你这里要不要拉长，这里要不要加装饰音，自己判断我把能唱的都交给你你自己去判断。然后来我们从这里固固来，1 2 3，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这个就是照谱唱了来，我们唱一个这个更新版好不好？久久拢是梦中的心内话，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这就是进阶版了有更新的了有不一样的进阶不一定就好如果你觉得原本照谱唱更好，那就请你照谱来唱来，那唱到这里呢，主歌的第1段就唱完了我们来把主歌第1段连起来，后面主歌第2段呢跟主歌非常的像，跟第1段非常像，只有最后一句你的形影再加阮的珍惜每日来相陪无同款，其他所有拢同款节奏旋律都一样，但是歌词无同款来，咱先甲头一段唱一些来，1
二三，5月的风微微微微吹，风中有阮写的一张被，句句拢是梦中的心内话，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嗦啦咪咪咪瑞咪嗦咪，咪嗦啦哆哆啦啦咪嗦，有无就行的吼？对，只有歌词不一样哦。来，嗦啦咪咪咪瑞咪嗦咪，咪嗦啦哆哆啦啦咪嗦，纯情的风轻轻轻轻飞，飞过思念山来搁徘徊，纯情的风轻轻轻轻飞，飞过思念山来搁徘徊，咪嗦啦嗦咪瑞哆啦咪瑞，咪嗦啦嗦咪瑞哆啦咪瑞，你的形影变成一蕊花，你的形影变成一蕊花，瑞咪嗦啦咪瑞瑞哆瑞瑞哆，这个瑞有拉长，这里又有个半拍的瑞啊，哎，这个我们是不用唱了，但是唱谱的时候呢，咪咪瑞瑞哆瑞哆，咪瑞瑞哆瑞哆，哎，这个瑞要拉长就对了啊。如果唱谱呢，唱谱反而简单哈。这个修哈修哦，哎，也尾音是什么哦？你只要改也尾音唱出来，就不会抢拍了哈。阮的瑞咪，阮的丁小妹你来相陪，来相陪。来小杯，哎，这个在这里这个地方唱哦就不会错了哈，就不会抢拍。来，阮的丁小妹你来小杯，来你的形影来，咪嗦啦嗦来。你的形影变成一蕊花，阮的丁小妹你来相陪。哎，这个呢？唱到这里呢，主歌2段就都唱完了。来，我们把主歌的 B 段连起来。纯情的风来，1、2、3，纯情的风轻轻轻轻飞，飞过思念山来搁徘徊，你的形影变成一蕊花，阮的丁小妹你来相陪，啦哆啦哆啦嗦咪嗦，啦哆啦哆啦嗦咪嗦，飞过山顶，飞过小溪，飞过山顶，飞过小溪，飞过山顶，飞过小溪啊，飞过山顶。我们用念的，这里是2个音定，所以呢，我没有按照歌谱唱，我加了一个装饰音大家自己丈量一下，觉得有装饰音比较优，你就唱飞过山顶没有呢，你就照歌谱唱飞过山顶，都行啦都行啊，飞过山顶，飞过小溪，飞过山顶。飞过小溪，啦哆啦啦啦嗦哆，瑞咪瑞2、3、4，啦哆啦啦啦嗦哆，瑞咪瑞2、3、4。这一句呢请你跟这个饲尾的饲呢，拢较真紧咯请你唔通笑阮太饲尾，请你唔通笑阮太饲尾，请你唔通笑阮太饲尾，请你紧真紧咯来，咱按这个吹过来。吹过山顶，飞过小溪，请你唔通笑阮太饲尾。
咪瑞咪嗦，咪瑞瑞咪瑞哆哆啦，咪瑞咪嗦，咪瑞瑞咪瑞哆哆啦。风中的歌，别阮永远无后悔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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拉嗦咪来哆啦，拉嗦拉嗦拉哆，拉嗦咪来哆啦，拉嗦拉嗦拉哆。好时才会接着会好时会当接着你的回有3个音哦，来，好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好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来，我们从吹过山顶来，1、2、3、4，吹过山顶，飞过小溪，请你唔通笑阮太凄迷。风中的歌，别阮永远无后悔，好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嘿，唱到这里呢，看到一个反复记号，那就知道了。间奏完了之后呢，我们要反复，反复在哪里？从头哦，所以刚刚唱的就是第1遍哦。那第2遍呢，一样，从5月的风，微微吹啊，一直唱，唱到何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啊？接着呢，又个吹过山顶，飞过小溪。如果唱歌哈，会当接到你的回陪，所以这首歌要唱什么？2遍半。好，刚刚第1遍我们唱完了，我们现在来连起来唱啊！我们要唱第2遍，接后面的半遍，好吗？啊，来5月的风来，1嗦啦咪，好来1、2、3。5月的风微微吹，风中有阮写的一张被，句句拢是梦中的心内话，不知何时飘送你心底，纯情的风轻轻轻轻飞，飞过思念山来搁徘徊。你的形影变成一蕊花，阮的珍惜每日来相陪。飞过山顶，飞过小溪，请你唔通笑阮太凄迷。风中的歌，别阮永远无后悔，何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好，再来间奏啊，然后又唱副歌，有没有？吹过山顶，飞过小溪，请你唔通笑阮太凄迷。风中的歌，别阮永远无后悔，何时会当接着你的回陪？好，这首歌2遍半啊，就这样给大家介绍完了哈。这是永恒啊多媒体公司啊举办网络歌唱大赛，20首指定曲其中的1首啊，请大家呢，我们赶快来把它练熟哈，到音源伴唱机里面呢哈，来点这首歌哈，把它录音下来啊，录影下来，寄到永恒多媒体公司哈，到 Google 上面 Google 一下啊，就可以参加歌唱比赛哈。这个报名呢到9月底截止哦，大家哈有趣味啊动作要紧哦。这首歌都给大家介绍大家，我们下次再见，拜拜。